여러분 안녕하세요. 大家好, 我是 Stan. 50-50 成员 表妹在网上的留言 引起了非常大的争议。 7月14号 自称是 50 成员表妹的网友 在IG上传了这样的限动。 因为有很多人担心我表姐，所以想要告诉大家真相，实在是太委屈了。全代表语气没有客气过，也没有尊重我姐姐的状态，说卖掉车辆、卖掉手表，还使用了老板母亲的钱，都是谎言。她从来都没有卖过东西，提起诉讼都是有理由的。这不是那么简单的问题，我也是相信姐姐，相信家人们正在等待。现在舆论风向不好的理由，是因为全代表花钱让媒体们报道对自己有 力的内容，请大家不要相信奇怪的媒体报道，这世界比想象的还要肮脏。全代表绝对不是值得护航的人，90%都是谎言，因为有太多人相信谎言，所以很难说服。这个留言马上就在韩网引起了争议。难道代表会对成员们说，我卖车卖表了，所以你们一定要加油吗？应该就是你们不知道为什么随意判断是谎言呢？这个时间点，表妹能上传这样的贴文，就知道成员们不会是在反省，而是证明了他们就是以这样傻眼的想法提高的，说了一大堆也没拿出 什么证据，只是在说代表坏姐姐委屈而已，太可笑了。现在他们应该只是觉得大众们都被骗了，真相总有一天会解开，就这样催眠自己。都过了几天，争议都这么大了，还没有反驳这不是真的表妹，应该就是真的了。然后在成员表妹的举旗性贴文之后，在好莱坞制作 Iron Man、 X-Man、 Avengers 等特殊服装的帕内萨利也爆料了令人惊讶的事情。本来就不想说这些了，我们是连美国顶级歌手都嫌贵而不委托的好莱坞特殊服装公司，但第一次委托 idol 服装的公司就是 Attractor， 这次因为我的行程，所以没能够帮忙。如果有 50 第二期的话，一定会帮助的 ，Attractor 加油！ 之前有提过，所属公司代表目前还是希望成员们能回来重新开始。而最近全代表在与媒体的采访中也表示，成员们真的是被 gaslighting 了，要不然什么都无法说明。我们需要沟通，有了什么误会，你们真的要冷静的判断。在法院下了什么判决之后，我跟公司就无法再保护你们了，民众们也会谴责。8月5号之前一定要回来沟通，这是最后期限。 可能代表还剩着最后期限，但大众们的最后期限已经结束了，就放他们走吧，带回来也不能怎么了，已经太晚了，真的还不如做第二期呢，太可怜了。对于代表说的8月5号最后期限，大家觉得怎么样呢？ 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六角形女团成员。六角形成员就是指在游戏中各方面的能力都很强，也就是说舞蹈、歌唱、颜值全方面都超强的女爱豆。我们马上来看一下 소녀시대 태연 TWICE 나연 BLACKPINK 제니 레드벨벳 슬기 오마이걸 유아 여자아이들 우기 있지 예지 에스파 윈터 르세라핀 채원 아이브 안유진 엠믹스 서륜 타. 所以大家心目中的六角形女团成员都有谁呢？